我才刚失业一个月，你就要跟我分手？你自己为什么失业你不知道吗？你整天好吃懒做，当初我们费了多大力气才进了这个公司，你现在根本不是以前的你了。非要跟我分手是不？我一定要和你分手，我现在跟你在一起都不如跟一个乞丐。老婆，你是认真的吗？说话说话了，老婆。快点，怎么了，媳妇儿？你看我最近是不是又胖了呀？哪胖了？一点都没胖啊！你骗人。胖点好，多可爱，胖。要不这样吧，每天晚上我出去跑步。晚上出去跑步？嗯。不行不行不行，肯定不行。晚上出去多危险呢，不行。危险啥呀？没事儿。万一碰到烧烤摊怎么办呢？是哈、啊，那我就不出去了。